那鱼际穴呢，属于我们肺经的行穴。肺经行穴这个有清热、消肿的作用，去缓解我们的咳嗽还有喉咙痛的问题。嗨，大家好，我是李崇明中医师。最近 COVID 人潮再起，常见症状像是喉咙非常的痛、咳嗽，甚至会有黄绿色痰，还有全身肌肉酸痛，甚至还会有很疲惫的感觉哦。那其实大家知道吗 ？COVID 像或者是说感冒，其实除了找专业的中医师做内科调理之外，其实也可以针灸哦。针灸的适应症是非常广的哦，像是我们常见感冒会有喉咙痛啊，或者说久咳不愈的症状，其实在针灸可以帮助我们症状去做当下的缓解哦。那举例来说，像喉咙痛。喉咙痛的话，如果属于风热热症的范畴的话，我们常用的穴道像是可以跟大家介绍鱼际穴。那鱼际穴呢，属于我们肺经的行穴。肺经行穴这个有清热、消肿的作用，去缓解我们的咳嗽还有喉咙痛的问题。另一方面，也可以用曲池穴。曲池穴呢是大肠经的穴位，它有疏风清热的效果哦，所以也可以去帮助我们缓解头痛、喉咙痛，还有我们的咳嗽的问题。鱼际穴的位置在我们看我们大拇指这一条赤白肉际处的分别这个地方，那我们可以去抓我们第一掌骨的中间这个位置去按压，这就是我们的鱼际穴哦。曲池穴的位置就在我们手肘横纹的末端，与我们肱骨外上髁这个连线的中点，可以去做针灸哦。那具体的穴道应用也会因为病人当天的状况不同而有所调整，每位医师所用的穴道也会有所不同。不过都会对于症状会有所改善。另一方面，在临床上也会看到我常常帮病人做放血的动作，驱除我们的淤血，让我们增加局部的血液循环，当下常常会有立竿见影的效果哦。所以今天要跟大家说的是，我们其实平常症状来说，可以去做内科的调理，但针灸除了放松我们的肌肉以外，它也可以去帮助我们内科去做调整的作用哦。针灸的适应症其实是非常广的。